可口可乐。一个番茄加到可口可乐。番茄可口可乐。番茄黑吗？一起吃。番茄可乐。番茄可可乐。可能以后就有什么番茄口味的汽水。番茄可乐。这是不是不好被接受啊？真的没有哎、欸，活了这么久。有啊，各种口味都有啊。这有樱桃口味的啊。樱桃口味我觉得不好。